皇子怎么忽然喜欢赏荷了？每日来这莲池几次？嗯，偶尔风雅风雅，不好吗？二哥，可办妥了。嗯。夫君这次广发喜帖，羞辱昆仑虚，就是下定决心要造反。若真将司英就这么放了，日后再见可就难了。我身为一族的公主，是不可能与天族人在一起的，更不用说舍不舍得。说得不错，天族的人是不可能和大紫明宫的人在一起的。师父，师父，你快点来救我们吧！不行不行，你不能来，你来了会中了那义军的计。你这义军。喝多了，阿银，我给你讲一个秘密，你想不想听？你这是喝了多少啊？你究竟想不想听？嗯，看来你是真把我当朋友了。你说吧，阿银，我喜欢你。啊？我，你又脱我衣服！你既已默许，为何又要如此扭捏？我什么时候默许了？喝多了撒酒疯。